家聊打呼，也就是打鼾 snoring。那接下来还有两小段哦。他说呢 ，sleep on your side， 侧睡，意思是说呢，那既然你会打呼的人，就尽量不要仰躺咯。我们之前有提过说，尽量不要仰睡。那要怎么样呢？就跟这个图一样，你就侧睡。好，所以呢，你在侧睡的时候，包括他这边秀出来的，都是侧睡的时候要注意的，就是你的枕头啦，还有你的姿势。那侧睡呢，他说 with your head lying on a natural position，with your head lying in a natural position。自然的姿势，对 ，natural position 就是让你的头就是舒服的躺在一个很自然的姿势里面，好，然后 nothing will restrict the airflow， 任何东西都不会挡到你的呼吸，好，就是 restrict 是限制，好，限制 airflow 就是，它是一个字，可是它是由2个字组成的 ，air 就是空气 ，flow 就是流动。好，所以 airflow 的意思就是它流动的空气，好，就是等于你的呼吸。Nothing will restrict the airflow， 就是什么东西都没有办法挡住你的呼吸。好，当你如果是侧睡的时候，好，尤其是你的头，那这边的头的 natural position 指的是不会太高，不会太低，然后它就是一个很 natural 很舒服的姿势。好，那最后呢，他说 do special exercises。Exercise 是运动，对、special exercises 特别的运动，对。那它后面呢是说，就是 exercising the muscles of your tongue and throat， 啊，意思是说就是做舌头跟喉咙的运动 ，can help strengthening them and reduce snoring， 就可以。强化这个部位，然后呢，可以就减少你的打呼。但是我觉得这个动作呢，一方面是它没有太漂亮，然后再来呢是这边的肌肉不太那么容易可以去强化它。然后它的姿势呢，大概都会是一些，譬如说把舌头往上颚顶啊，或者是让你的那个舌头会有一些转动的姿势这样子。但是我觉得这个运动效果没有很好，所以最简单的方式呢，你就是侧睡吧。Restrict 限制 ，air 空气 ，flow 流动 ，airflow 呼吸 ，exercise 运动。